据美国拳击媒体披露，英国著名拳击推广人赫恩在接受采访时谈到了他眼中的傅里。由于傅里在去年10月28日与前 UFC 重量级冠军纳甘诺在拳击规则下打满10回合，而且在第三回合还被击倒一次，最终执意有争议的分歧判定险胜，遭到了业内的猛烈抨击。赫恩觉得这事也说明了一点，即使傅里的抗击打能力可能已经不行了。众所周知，傅里曾与维尔德有过三场大战，尽管傅里取得了2胜1平两场 KO 的战果，但在一番战和三番战他也被维尔德击倒了四次。尤其在三番战赛后，傅里承认自己有短暂失忆，甚至害怕自己后半生瘫痪。要知道，维尔德的重拳被公认为当今重量级最具杀伤性的武器，谁挨到他的拳头即便不报废也得倒下。而傅里与维尔德打了三场，承受的重击无法用言语描述，因此当他挨到纳甘诺的一拳后就应声倒地，说明他的身体情况也在每况愈下。赫恩说道，傅里可能已经不行了，但我不确定2月17日他和乌西克的四大组织肩并战可以检验这一点。傅里说他和教练戴维森制定了一个成功的10回合战术，但如果你对对方一无所知的话，的确很难取得成功，你不得不从第一回合铃声一响就琢磨对方的套路。纳甘诺的重拳怎样？我听说他的力量堪比怪兽，但是傅里的下巴真的不行了吗？我们等等就知道了。平心而论，尽管纳甘诺的重拳也很重，但他的爆发力还是不如维尔德的。纳甘诺放倒傅里那一拳的发力也不如维尔德击倒傅里的发力充分，这样一比较，傅里下巴变脆的推论也是有理有据的。倘若傅里的抗击打真的下滑，乌西克就捡了大便宜了。虽然乌西克在重量级不是重炮手，但他的力量也可以撼动下巴变脆的傅里，这对于胜负天平的倾斜将起到至关重要的作用。不过我国重量级名将张志磊现在显然该后悔了，因为他在与乔伊斯的二番战中只用不到三个回合就 KO 乔伊斯，而据说乔伊斯的骨密度是普通人的五倍，抗击打能力超强，张志磊三下五除二就 KO 了乔伊斯。傅里得知这个消息后肯定心有余悸，所以傅里在张志磊与乔伊斯二番战结束不到一周就签署了大战乌西克的合同，要怪就只能怪张志磊下手太狠了，导致重量级巨头们都不敢和他玩了。至于傅里 VS 乌西克的比赛以何种结果收场，张志磊在3月8日能否延续 KO 势头终结帕克，让我们拭目以待。今天的节目就到这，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点击右下角